《西游记》中有一位非常神秘且又十分诡异的菩萨，这位菩萨虽身为佛门中人，但却是一身道教的打扮，而且还有个儿子在天庭任职。另外，他的辈分和地位在西天诸佛中非常高，就连上古大神骊山老母都对他敬畏3分。他就是在《西游记》仅出场过一次的毗蓝婆菩萨。在众生的眼中，菩萨一直都是大慈大悲、心系苍生的化身。然而，这位毗蓝婆菩萨在修成成果之前，却是靠吃人为生，而即便是在成为菩萨后，他也仍然敢于打破佛门常规，甚至挑战如来的权威，以彰显自己的独立和自我。那么毗蓝婆菩萨到底是什么来历呢？他又为何这么特殊？首先，毗蓝婆菩萨登场于《西游记》第73回，当时唐僧被蜈蚣精捉住中了毒，孙悟空前去报仇，却被蜈蚣精放出千眼金光打伤，最后变成一只穿山甲狼狈败逃。而就在这危急时刻，骊山老母化身为烧纸老妇出现，她指引孙悟空去找毗蓝婆菩萨，说完还特意嘱咐道：“那菩萨有些古怪，千万不要提及我的名讳，更不要说是我让你去找的。”要说骊山老母在神佛中的地位也是非常高的，身为远古大神，她与太上老君是同一级别，3界之中能让她隐藏名讳的屈指可数。然而毗蓝婆菩萨却是这其中一个，而且还把她逼得只能变作老妇人的模样给孙悟空指路。由此可见，毗蓝婆菩萨的身份背景有多么的可怕。而当孙悟空找到她时，他立即就质问孙悟空：“我自负了盂兰会，到今300余年不曾出门，我隐姓埋名，更无一人知道，你却怎么得知？”孙悟空自然不敢直言相告，只得胡乱找了个理由搪塞了过去。从这里可以看出，毗蓝婆菩萨性格比较孤僻，以至于行事非常低调，不喜欢和外界打交道。面对毗蓝婆菩萨的质问，孙悟空自然不敢直言相告，只能胡乱找个理由搪塞了过去。不过在最后，毗蓝婆菩萨还是帮助孙悟空消灭了蜈蚣精。小说中描述，毗蓝婆菩萨往天空中抛了一根绣花针，就破了蜈蚣精的金光。随后毗蓝婆菩萨对孙悟空说道：“这根绣花针非同一般，它是在我儿子的眼睛里炼成的。”孙悟空问道：“您的儿子是哪一位？”毗蓝婆菩萨回答说：“卯日星官。”卯日星官是谁？相信大家都不陌生，他是28星宿之一，原型是一只6、7尺高的大公鸡，曾帮助孙悟空消灭了美女妖怪蝎子精。听到毗蓝婆菩萨是卯日星官的母亲，孙悟空心里暗暗猜测其真身可能是母鸡。然而对于这一个问题，小说中并未说明。至于毗蓝婆菩萨的夫君是谁，更是没有人知情。而在收拾完蜈蚣精后，毗蓝婆菩萨就匆匆告别了，从此再也没有出现过，这就给他的身世又铺上了一层神秘面纱。那么这位毗蓝婆菩萨到底是什么来历呢？虽然我们无法在《西游记》中得知，但是可以从《妙法莲华经》中找到线索。根据《妙法莲华经》中所记，毗蓝婆菩萨是众多罗刹女之一，而罗刹女在佛经中就是吃人的恶鬼，也就是说毗蓝婆菩萨曾经以食人为生。那么她是怎么成佛的呢？《妙法莲华经》中说，相传如来曾去度化10个守护诵持的罗刹女，但是这些罗刹女要么没有佛性，要么悟性极差，在众多恶鬼之中，只有毗蓝婆菩萨一人领悟到了佛法，并且最终修成正果，成就菩萨圣位。在成佛之后，毗蓝婆菩萨与其他菩萨一样心系苍生，但奈何一些佛门弟子仍然对他之前的身份有所顾忌。在一次盂兰会上，毗蓝婆菩萨听到2个佛门弟子对他评头论足，言语中更是带有轻蔑之意，于是他就去找如来理论。可是没想到如来的态度却是默许，这让本已皈依佛门、潜心向善的他感到心寒。一怒之下，毗蓝婆菩萨便离开了盂兰会，并且誓言自此之后再也不复灵山。后来他以紫云山千花洞为道场，每日在这里潜心修炼，不问世事，最终变成了一位最为神秘的菩萨。这里也许你会觉得毗蓝婆菩萨有些任性，连佛祖都不放在眼里，但实际上这是毗蓝婆敢于挑战权威的表现。他的经历和遭遇不仅仅是一个菩萨的修行史，更是一场关于转变、接纳和包容的深刻教诲。